這欠水的問題無解決，苗栗明德水庫欠水量已經無到3成路。農水署的這苗栗管理處就表示，這明德水庫農地呢，對4月初開始送4天停4天，要讓這南投一個潭的欠水量在6成左右。台電也講，目前早當對外收救量無遐大，加上水庫的出入平衡暫時無欠水的問題。農水署也講呢，今年頂半年台南地區農業用水無問題，不過這欠水問題若準備解決，依然是愛看這方面的雨水實際也是少。苗栗明德水庫的水位降一大截，本地應該在底部的岩壁，即馬攏看現現。當地店家講，已經真久無看到這種狀況啊。沒有水了，沒有客人來坐船啊。是不是差很多了？看哪有這幾天看見會不會下雨？下雨就這個水也很快乾，也很快滿起來。最近真歹的明德水庫的脫水量31已經降到2成7，為着因應嚴峻的水情，農水署苗栗管理處對4月初一開始實施強勢停市的冷血性惡產，會受影響的範圍是包括頭屋、造橋和後廊。插秧面積啊，以這一期來講，大概是七成多一點左右，然後現在只剩下少部分的插秧還沒有完成，所以說整體那個明德灌區的用水尖峰期基本上已經是接近末聲。民生用水我們也有跟自來水公司在協調，它原來抽水是每天2萬多，現在也減為1萬了，同款嘛，在苗栗的離溪潭水庫脫水量即馬嘛是無到3成，南投日月潭有名的高水架雕像，即馬已經攏總看現現，潭底的土沙攏現出來，工程人員把鑰匙寄來清。負責管理的台電表示講，雖然水情真嚴峻，但整體脫水量閣會當保持在6成2左右，而且閣有對母蓋來的水源，發電供水暫時無問題。春耕的期間，大量用水期間已經過了，我們現在就是量比以往來的少很多了，所以我們現在大概農業灌溉的部分也沒有問題。因為台南地區今年因為落雨較少欠水，造成青梅的結果率較低。農水署表示講，雖然面對水情的考驗，但是確保惡產的用水穩定。氣象署表示講，初一開始受到鋒面的影響，全台灣攏有雨，中部以北的雨勢較大。在未來1禮拜，鋒面的是一波接一波。所以未來1週呢，包含明天大概是有3波鋒面，不斷的影響到台灣。天氣上呢變化都比較大，水汽都比較多，所以要特別注意這個未來幾天的天氣影響。未來1禮拜水汽有希望會來，但是氣溫受到一波東北季風的影響，氣象署嘛提醒講溫度的變化較大，民眾都要加注意。記者綜合報道。